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请放掌。Okay, good afternoon. Very happy to see all of you again. And now, let's come back to our textbook. Be a lamp upon yourself. So before we start new pages, we can first of all have a test on what you have learned in the previous week. Okay, so who would like to recite or read the passages we learned last week?跟十三页，十三页我不建议背了，因为十三页我觉得它的文法是比较有问题哈，所以呢，我们就十二页跟那个 page one 哈。好 ，Who would like to recite the passages here, or you can just read the passages? You don't have to memorize it. Okay， 好，你就读就好了。好，好。有背 ，Wow， good， 那 ，The islands， 嗯 ，onto yourselves， 好，来这几个字我们再练一次哈。来 ，island，s 不发音。好，来再一次 ，island。OK， now say it again， island。island。啊，然后再来 onto。onto。u n t o， 我们发 onto。嗯，好，再一次来 onto。好，来 islands。onto。OK， 好 ，refuge。Refuge. Okay. 好，好，那okay， 就这几个字。好，那我们留意哦，发音要正确。好，那是不是我们都有录音嘛？对不对？啊，我上一次好像没有录。哎，我这一次把它，我现在好，我现在就把它念一次哈。然后你只要 go back home and have a review on your own. You can just go to the video clip and follow what is recorded there. 好，来，我现在哈把它念一次哈。Be islands unto yourselves, or be lamps unto yourselves. Be a refuge unto yourselves with no other refuge. Let the Dhamma be your island.Let the Dhamma be your refuge, with no other refuge. 好，可以哈，好，好，现在呢，来，who would like to be the next one? 来，下一个，嘿，好，来。His quality of morality, wisdom, and compassion.
compassion are the most perfect the world has ever known. OK, 基本上就85分了耶。好，就是该念的都有念出来哈。那我们稍微注意看这个all the virtues 有吗？你好，其实漏掉一个字哈，那只是漏掉哈，所以不是表示你发不出这个音呐，哈，因为的嘛哈，那 virtues， 好，来 virtues， 好。那再来就是 translated all his words into action. OK, 好。那 he was tireless in spreading of the truth and was the perfect model.The perfect model example. OK. 好，我现在再把这一段也再重念一次哈。来 ，What's so wonderful about Buddhism? Here are some outstanding features of Buddhism. Perfect example. The historical Buddha is an embodiment.Of all the virtues that he preached, he translated all his words into action. He was tireless in his spreading of the truth and was the perfect model example. At no time did he ever show any human weakness or base passion.His qualities of morality, wisdom, and compassion are the most perfect the world has ever known. OK, 好，那我们就是有这个 know 这个音要稍微留意一下哈。Know, 来，我们看它的 spelling。
那放在母音的前面呢，你就发呢，要弹开，舌尖要从上齿一起弹开。哦，我现在是细节告诉你，好、哦，也就是我们可以发音发到100分，你只要这些细节都注意到，好、哦，来，所以呢，加上 o。那是 no， 哎，好，那母音后面就是嗯，哎 no，OK， 好，我们再说一次来 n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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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舌尖顶上齿龈哦，嘴巴不要闭，然后鼻子出气，好，那 OK， say it again， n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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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那个 o 的音 ，o 其实是双母音。其实是双母音 ，o， 哎，我们说单母音它就一个嘴型而已，双母音它会两个嘴型，好，它是从 o 到 u， 从比较大到小型，好，所以 o， 嗯，那因为这个音呢，我们中文有啊 ，o 啊 ，o 啊，有没有？一样，完全一样，好，来 ，no。跟我们学佛一样，跟我们学佛一样，就把正确的动作多练几遍。嗯，好啊，那这个嗯，好，我们现在就先啊，因为其实世间法跟出世间法哈，哎，其实是一样的。好，我们学习的方法啊，将来啊，我们在讲佛法的时候，其实是让我们的心能够啊 ，be liberated from sufferings。Afflictions， 好。我们说，我们学佛的目的是要做什么呢？嗯，from 什么？哎 ，suffering 这个字哈，你可以给它 s， 也可以不要 s。哦，有一种痛苦啊，两种痛苦它是可以数的，但你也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抽象的名词，就是。受苦这种状态，那个时候就不可数啊，所以它是可数不可数都可以哈、啊。那我们现在来，你如果用 affliction， 那就一定要可数，两个都是痛苦的意思哈、啊。那我们学佛是为了要 be liberated from suffering or be liberated from affliction。好，那我们现在说哈，嗯，好，我们就 know 这个字哈，我们再把它放回来整个句子，然后当你放到句子里面，你还可以这个音把它发到标准，那就对了。也就是你每一个单字把它发到标准，再把它放到句子里面发到标准，然后流畅度呢，像 John 一样就好了。啊，他目前啊比我还流畅，真的啊！好，来，我们现在把这一句我们一起来念 ：His qualities of morality, wisdom, and compassion are the most perfect the world has ever known. OK， 好啊，也就是这个 known， 好像是我。没有，我有把它关静音呢。哈？嘿。我这之前可能是没有关静音，已经关静音。已经关静音，然后我又把它调弄了。呀，可能，来。好，那么啊，我们再一位好了，再一位，再把你们选择一段，还是每个人都来练，每个人都练，每个人都。好 ，OK。在 YouTube 上面听的。哦，好，来。就从课文开始。好。The historical
OK， 非常好哎，非常好，对，好，现在只有一个小小的缺点而已哈，其他都及格，80分以上。来，that，哎，th 舌头，来，再一次，舌尖要出来。哎，OK，好，say it again，that，that。啊，你还是把舌尖去，不是，你的舌尖去顶到你的牙齿，对的，这样才对。嘿，你就要注意你的发音，我们说发音的部位或者发音的器官，啊，你要注意你发音的器官，啊，它放的位置，啊，那 th 就要咬舌头，嘿，你就要记得咬舌头，啊，你要感觉到你在咬舌头。啊，但是当然不用把舌头吐得很长了哦，吊死鬼这样不用哈，嘿，我们就一点点舌尖跑出来就好，嘿，OK，好，that and the that 啊，OK，好，这样 better，好，那就是这样渐渐的了哈，就跟我们学佛一样了，渐渐把一些不良习惯呢，慢慢就这样子 get rid of them。好，那么，哎，好，接下来还有谁？曹师兄啊，啊，哎，我们要不要拿着麦克风呢？对，而且哈，因为有台中的朋友跟我反映嘛，我为什么有点紧张？因为我发现，哎，好像有人在看。我 sorry，对对，他就反映说我的声音不够大，他说你们声音够大，我就说这个麦克风效果不错。等一下我们在讲话的时候，请用麦克风，因为镜头的就是 camera 的朋友哈，他们也想听，对呀，嘿，好来。The historical Buddha is an embodiment of all the virtue, the he preach, he translated all his words into action. He was tireless in his spreading of the truth and was the perfect model example. At no time did he ever show any human weakness or base passion, his quality of morality, wisdom, and compassion are the most perfect the world has ever known. OK，好啊，来，这个大家都可以学一下哈。也就是我们把每一个音都发准了之后，就留意它的重音在哪里。好，我们现在哈所学的这个叫基本功哦，好，就是发音的基本功。好，好，那我们再把它念一次，perfect，perfect，那 preached。Preached，嗨，OK，你看他有非常大的 breakthrough，有个很大的突破，有没有？你就想我就是来学不会的，很奇怪就会了。好，是，我觉得外国很奇怪，他明明就没有声音的字，为什么它存在的？啊，那个 k，那个发出来的，呀呀呀，就是嘿。没有，因为他只有英文会这样，只有英文的 spelling 跟他的那个 pronunciation 会有一点点不一样。你其他的语言啊，他都一对一，对啊，为什么呢？
这个字母一出来就一定一个念法或两个念法。那英文呢，因为它像它外来语英伦三岛，你是到一个岛国，它的悲哀就在于只要有统治大陆过来的统治者，他一定就是统治者，他会被统治。所以英国以前也是在他变成日不落国之前，他也经常都被人家统治，他也被法国统治过100年，然后罗马也统治过他，希腊也有，所以他有希腊语，他有德语，他是德语系的一支，然后他也被罗马统治过，所以有拉丁文在他里面，法国人也统治过他，所以他里面又有法文在里面，所以他的 spelling 比较乱，对，好，所以我们在学这个英文的时候，你就发现，哎，他的 spelling 怎么跟我们在学德文啊、意大利文啊、西班牙文怎么不太一样？好，我们德文、西班牙文、意大利文哦，它的发音你就很好学，你只要会拼音，它一定是它怎么写怎么念。英文它就很多什么例外，像 no 就是了哈，但又多了一个 k， 对不对啊？很多字啊，像 subtle 那个字嘛 ，subtle，b 也不发音，有没有？哎，像 doubt 也是一样 ，doubt，b 也不发音啊。那就是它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历史上哈，一个你说悲哀也好了哈，但我们学了佛就知道，哈，一切。它就是一个共业嘛，但是我是觉得啦，因为大陆它当然人多嘛，所以会比较强势嘛，所以你岛屿一般就是人家一攻进去那个岛屿就统治它，啊，所以这个就是比是好在历史上哈，我们这个Joanne， 对，我们 Joanne 啊，他是学历史的嘛，哈，所以他对历史就会比较敏感，哈，会看到一些 pattern 在，好，我们看到很多东西其实都是这样了，哈，好，那么哎，好，我们是不是John你要练习吗？好，base passion， 嘿。Base passion 上一次有讲了，有人问，低劣的情感呢？A 片啊，你就记那啊 A 片那种感觉，那个就很 base passion 哈，或者是说你嫉妒啦哈，或者是什么，或者是什么，比较要毒害呀、啊、那种啊，就三恶道的 passion 都是 base passion， 啊，天界的 passion 就比较高雅，有没有？啊，就是要帮人呐、啊，哈，这是我们很努力在学的啊，哈，因为我们就想要 get rid of base passion， right？ 哈，好，哎，好，接下来呢，好，还是 Eric， 你也要念嘛，哈，我们先来。I have a sore throat. Sorry. Oh. The historical Buddha is an embodiment of all the virtues that he preached.He translated all his words into action. He was tireless in his spreading of the truth and was the perfect model example. At no time did he ever show any human weakness or base passion. His qualities of morality, wisdom, and compassion are the most perfect the world has ever known. Okay.非常棒啊，他的发音是有天分的。好，你现在只要几个小地方注意一下。来，我们来看这个 base 这个音。我还是拿着麦克风，因为这样子哈，会比较清楚。好，我们来看一下 base 这个音哦。A 在这里发的是这个音，这个音是等于什么音呢？这个音就等于它是双母音，好，它是从 A 这个音来到 E 的音，你只要嘴型一个母音一个单母音就是一个嘴型而已，你只要看它嘴型是会变化的，那都是双母音，好，你看它是 base 是不是，好，所以它是 A E base， 好，所以我们在发这个音的时候你就留意你的嘴型要从比较大到比较小，所以是 A E，
hey, base. Hey, 对对，好，好，那所以我们再念一次来 ，the base passion. Yeah, okay. 好，那我们说这个就是base. 好，那我们刚刚还有一个字哈，就是这个字，这也很重要啊。你们这几个地方做好哈。哎 ，Okay, what's your English name? 啊？什么什么 ？Dada. Okay, okay, doesn't matter. Yeah, just it's just like Buddha is your friend, so you're called Dada, right? Okay, okay, Dada is a good name. Okay, okay. So Dada, 来 ，Dada 就这两个音哦，是一般人都会出的问题啊。好，我现在这个，你看。谢谢你们让我又回到我以前当老师的感觉，我已经很久没有当老师的感觉。好，这是这个哈，来，我们来看哦，这是不我的音对不对？然后这是的音对不对？好，反正你发音就是这样，你一个音念完再一个音，不要把它混在一起，绝对可以念到 perfect。OK， 那就先从正确开始，慢慢再流畅。啊，那他已经他下过功夫的，好，你听他念就知道他下过大功夫的。来，我们就看这个是我，对不对？然后再对不对？这个音常常都被忽略掉，然后的你又有了，对不对？所以就 word， 对不对？就少了这个音。那这个音跟这个音哦，差别哈，只有在一个鼻子出气啊，一个嘴巴出气，这个是嘴巴出气啊，好。哎，我跟你讲，我们以前要教书的时候，还要让唱作俱佳，让人家觉得你很可爱，对不对？好，我现在有点要回到那个样子嘞，所以我教英文的时候就看起来特别小，但我现在在讲佛法里面就特别老。But doesn't matter 哈，这个比较不重要。好，也就是我们在很开怀的过程，慢慢把自己变成一个比较有弹性的人比较重要哈。来，我们来看哈，这个的音嘛，对不对？啊，这个你刚刚一样，舌尖顶上齿龈 ，OK 啊，嘴巴不要闭，嘴巴出气，哦。哎，鼻子气不要从鼻子出去。嗨，好，所以 world 啊的话哈，这个音也是舌尖上齿龈。那的放在母音前呢，那就是要弹开，所以是 world， 对不对？但是因为的是不是放在母音后啊，不弹开 world。你感觉那个的，你心里有念的，但是你舌头不要弹开，这是标准念法。对，好 ，world， 这个音不要忘了，这个音不要忘了。好，嘿，来 ，world， 嘿 ，world， 嘿 ，OK， now say it again， world， OK， 好，再次来 ，world， 好，好。就是这样的发，好，你只有这两个音，其他几乎像 native， 很好听啊，他很快就可以像这样。那我们都不用羡慕别人哈，每个人不一样，好不好？就做自己就好。然后我们只要是怎么样，有一天能够我们跟外国人沟通的时候，他听得懂，这样就好了啊。好，所以60分就够啊。但是呢，我们可以做到100分，他有方法的。好啊，那 OK。So, great. Thank you. Thank you, Dada. Okay. 好 ，Eric. 那个随便一篇还是怎样？哎，就你自己选。自己选。你要一段也可以。那个 The Soul of the Buddha Before His Enlightenment。你要那一段。好，那你就这个。Then I thought, why be myself subject to birth, aging, sickness, death, sorrow, and defilement?Do I see after what is also subject to this sin? Suppose be myself subject to this sin, since danger in land, I see after the unborn, unaging, unailing, deathless, sorrowless, undefiled, supreme liberation from bondage, Nirvana. 非常棒，非常棒。
Yeah, 因为我知道 Eric 他其实对佛法应该是已经学了蛮久了，对，所以他对身法这个比较深，啊，然后他就很有感应。那这个呢，因为他是文法上有一点问题，啊，所以我就没有建议大家背。但是虽然他文法有问题，但他的意思其实很容易懂，他也没有译错，啊，基本上那意思是对的，啊，只是文法上。啊，以我们这种哎，要给人家分数的人来看哈，他这一句是会被扣分的，这样好，但他意思还是很清楚嘛，哈。好，那我们现在说哈，哎，这个啊，我们接着我们就要来有一点进度喽，啊，我是希望呢，每一次我们都会有 two pages 的进度，好不好？好，好 ，so now let's turn to page two。现在this paragraph is called You Can Become Perfect。 第一段是不是在讲佛陀就是最圆满的一个role model， 对不对？就是我们的榜样，那我们自己也可以变得跟他一样圆满 perfect。 好，我们说我们平常一般对 perfect， 我们的翻译就是说它是完美嘛，对不对？好，那我们在佛法里面就会说它是圆满。好，你也可以这么圆满呢。好，好，我们现在一起来念。The Buddha represents the highest peak of spiritual cultivation possible.He taught that all can attain true perfection. No other founder of a religion has ever said that its followers too have the same chance.To gain the same experience of peace, happiness, and salvation as 好 oneself 这个是 obviously 是不好的，好，我们把它 oneself 我们把它改成 the founder himself or herself。 这个是 obviously 这个 native speaker 不会这样用，好，哎，要不要写上去？要不要写？他的英文也不错呢。好，慢慢大家都会很不错。好，为什么呢？你只要这个上到对的道路，你自己就能念。那我只是就是在陪伴而已。好，我在学校也这样，前半年我告诉他怎么念，好，学生，后来我只是陪伴而已，学生自己就会 study on their own。Walk on their own and run on their own. Okay, run even fly on their own. 啊，对，速度就越来越快啊。像他就是自己可以飞翔，他不用考试。你看，我们刚刚在 test 就没有 test 他有没有？他因为这里是 perfect. 对，好，那 okay， 好，接下来 ，but the Buddha taught that anyone could attain。
the same bliss of supreme enlightenment. Supreme enlightenment. If one was to practice as he did, as he did. 好，好，现在这里我们再改一个字 ，anyone， 我们把它改成 everyone。嗯，对。好，还有这个，因为它是英式的写法哈，所以 practice 它动词用 practice， 对不对？如果是美式的写法，它会用 practice， OK， S 把它就会变成 C， 好。好，好，来我们来看啊 ，The Buddha 就是释迦牟尼佛嘛，对不对？好 ，The Buddha， 你只要看到他用 The Buddha， 那指的就是释迦牟尼佛。好，要不然 Buddha 很多个、哦，你 A Buddha， Any Buddha， 有没有？是可以 Buddha 字哦，那也可以 Buddha 不可数，就是一个觉性啊。啊，嗯，那释迦牟尼佛 represents。它代表 the highest peak， 最高峰 ，peak 就是一个山峰，有没有？山巅有没有？啊 ，peak， the highest peak of spiritual cultivation， spiritual 我们说是灵性的嘛 ，cultivation 就是我们的开发。释迦牟尼佛代表着灵性开发的最高峰。Possible 就是可能的最高峰。啊 ，cultivation， 嗯嗯嗯 ，That's right， 你把它音节断开，嘿，任何一个字你都把音节把它断开，你就念单音节就好了。你看 ，dog 是不是单音节 ？cat 是不是单音节 ？bird 是不是单音节？你。Dog, cat, bird， 你是不是可以念得很清楚？因为你都单音节单音节的念，那为什么 cultivation 就 blur， 全部字都混在一起？因为你太急了嘛，你一个音节念完，再一个音节就好。好 ，OK， cultivation， 哈 ，Yeah， 好，那我们说这个，嗯，好 ，He taught， 什么？他这么教，释迦牟尼佛这么教啊 ，that all can attain true perfection。All 指的就是 all people， 所有人，所有人呐、啊、都可以 attain， 就是 obtain， 就是 gain， 获得的意思。所有人都可以获得 true perfection， 真正的圆满。所有人都可以变得圆满的了、哦、你看到佛陀那么圆满有没有？佛陀告诉你，你也可以变成圆满，这就是我们福气的地方、哦、因为像我们、学外文的、哦就是洋人 那一副劲儿嘛，对不对、哦、也就是没大没小的劲儿、哦、凭什么叫我服你呢？佛陀啊，凭什么叫我服你哈？我是这样开始学的，哎，那慢慢就了解，佛陀告诉我们，你可以跟我一样，我的觉醒圆满，你也可以。我们服他就是这样，他没有要宰制我们，他要我们跟他平起平坐，这跟西洋人的精神一样了吧？好，好。那 ，no other founder of a religion， 啊 ，no other founder 就是没有其他的创始人，教主了，啊，没有其他的教主啊 ，a religion 哈、啊，任何宗教它的创办人呢、啊、，has ever said that， 啊，
has ever said, has said, 这是什么时态？现在完成式。啊，我下一次我们这个念到一半的时候，我就会给你我的葵花宝典呢。我以前在学校就跟学生讲葵花宝典哈，结果学生呢，我发给他们之后，我都发现没多久，我都看到垃圾堆里面，哈，垃圾桶里面就有几张，还有在那个地上，垃圾桶附近的地上也有几张，上面都还有鞋印。然后这是我一辈子的精华，哈，把它印给学生了哈。那我相信你不会那么样残酷的对待我的葵花宝典哈。哎，就会给你们几个最重要的文法概念。你有了这只有四个概念而已哦，你将来要断句就容易了。好，你现在看到 has said 嘛，时态是有意思的。它是代表某一段时间、某一种状态、某一种语态。OK， 它是有意思的。那 has said 呢？它是现在完成式的主动语态。好，也就是它是主动的，然后它是已经被说的。OK， 哈，他这里就说这个。嗯，好，这是没有其他的宗教啊，曾经这么说，从过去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啊，没有任何其他宗教啊是这么说的了，哈，啊，哎，好，那么that its followers too have the same chance， 没有说什么呢 ？That 以后我们把它画一个中括弧。一直到 the founder himself or herself， 这里再一个冲光弧啊，那这就是一个名词子句啊。Say 是个及物动词，所以它后面一定要有受词。OK，say something， 有吗 ？Say it，say something，say 它不会单独存在这个动词哈。哎，我的葵花宝典里面会有。一个部分专门谈动词，好，你就可以知道动词就是五个种类。好，啊 ，say 这个动词一定要有受词，五个种类之其中之一啊。好，所以 say that 加个名词子句，就当做 say 的受词。好，那我们现在说哈，这个没有一个宗教的这个创办人呐。曾经这么说，说什么呢 ？Its followers too have the same chance。他的信徒啊，也有这样的机会。什么机会呢 ？Gain the same experience， 可以获得相同的经验。什么样的经验呢 ？Peace, happiness, and salvation。啊，哎，内心的平静。快乐，还有救赎。As the founder himself， 为什么加个 or herself？ 好，这个是我们现代人嘛，女性都当总统了，为什么宗教的创始人不能是女的呢？哈，所以我们在写的时候，哈，那也是英文文法了哈。英文文法，当我们不定什么性别的时候，那。我们也了解，就是，这个西方人呐，啊，这个欧美人士啊，他们也是争取女权呐，比我们时间更长久嘛，啊，所以他们，如果只用 himself， 也会被抗议的，啊，所以我们就把 himself or herself 都列进去哈，啊，因为我们学的是英文嘛，啊，就跟他们的精神就比较像一点这样，啊，好，那么我们现在说。那 as the founder himself or herself 有没有啊？就是说跟创始人自己本身有一样的境界啊，啊，你的内心是平静的，啊，是快乐的，还有是受到救赎的，啊，没有任何一个宗教的创办人这么样说啊，只有佛教会这么说啊。好，那接下来。
好，我们接下来看最后一句啦。好，我们现在一起念。But the Buddha taught that everyone could attain the same bliss of supreme enlightenment. 哦，这个刚刚念了嘛，对不对？哈，哎，好，所以 but 啊，前面是不是？我们只要看到 but， 那就是前面跟后面他的想法刚好相反。啊，前面是不是讲说什么？啊？所有的宗教啊，他不会告诉你啊，没有一个教主说你将来的境界会跟我一样，没有一个宗教好，他的教主会这样跟你说。But， 可是 The Buddha taught， 佛陀啊，他教了什么呢 ？Everyone could attain the same bliss of supreme enlightenment. Bliss 就是福报，每个人都可以有这个福报。好，什么福报呢？Supreme enlightenment， 好，就是什么究竟的觉悟，究竟的觉悟，好 ，supreme enlightenment， 每个人都可以获得究竟觉悟这样的福报。If one was to practice as he did， 如果你可以跟他一样的啊，这个身口意啊，啊，你的做事方法跟他一样，你说话的方式啊，你说话的啊，好、啊，就是你的行为、你的语言啊，跟你的想法，如果是跟他一样的话，你也可以觉醒。好 ，OK。好，这样这一段有没有问题？嗯，好，啊，这就是佛陀答应我们的，啊，如果我们能够依教奉行，那么我们的结果就会跟他一样，好，嗯 ，Okay, so I would like to ask you some questions.And please answer me in English. So who represents the highest peak of spiritual cultivation possible? The Buddha. That's right. Okay. What did he teach? Yes, he did. Wonderful. Okay. Has any other founder of a religion said that? No. No, right? Only the Buddha promised that. Okay. 好。那么这个啊，好，哎，怎么大家都好严肃哦？我现在在带的时候就感觉到那种重量，你知道吗？好 ，Okay. 好 ，Take it easy. Okay. 好，好，这样意思都知道嘛，对不对？好，所以我刚刚问了几个问题，已经都答，而且呢，这个答法还是比我预期的好很多。我还在前面，他已经答到后面去了。好，所以我本来还要再问两题哈，都不用问了，因为他已经预先已经都把他给了解答了这样哈。好，那么我们现在就let's come to the next paragraph。好，来，我们接着来看哦哈。这个叫做什么 ？What's the title of this paragraph? Beyond religion, right? 超过啊，超乎宗教。其实佛教它哈，哎，我们也都知道，也常常听到净空老法师讲了。啊，如果我们是真的有在学佛哈，有听净空老法师讲了，啊，就说什么？其实什么？其实佛教是一个教育啊。它是佛陀的教育，不是佛陀的宗教哈。哎，佛陀他根本就没有想要什么，想要一个宗教。好，他是在做的是一个教育啊，他一直就是一个老师啊。好，他49年都在教啊，啊，在教什么？就是一个从自信流露的法嘛，对不对？哈，好，不要太严肃啊。好，我们 take it easy，OK？、Okay? 哈，好，那我们现在说 beyond religion。Beyond 就是之上的意思，之外的意思。好，好，
好，现在我们来看哦，好，来，我们现在然后一起来念 ，If the definition of religion is the unquestionable belief， 好 ，the 哈，因为 on r 的音是个母音哦，母音的前面的要变 the， 好，所以我们 the unquestionable。The unquestionable belief and worship in a supreme entity with the obligation to carry out rites and rituals. Then Buddhism is definitely not a religion.It is beyond all conventional definitions of religion. For Buddhism encourages intelligent doubting and believes in the potential supremacy of the individual.Yeah, rites and rituals are seen as ceremonies that help guide and inspire us. They are important in that sense, but they do not give us wisdom and true happiness.Buddhism is thus called a religion only out of convention. OK， 好，好，你如果这样看哈，知道它的意思哈，哎，那我们速度就可以更快了哈。我们简单的再讲哈，慢慢，因为最主要是要跟着大家的速度 ，OK。所以那个曹师兄在问，哎，我们这一本到底要上多久哈 ？I don't know。好，就看大家的速度 ，OK， 好，那我们就配合大家的速度哈。如果是一周，我跟你讲，一周如果是 two pages， 它是200多个 page， 其实也有哈蛮长的一个功夫啊，啊，但是我们这个就是功夫了，啊，我们学什么都是一种功夫，哈，哎啊，那就是 you gotta be patient， 就是这样。好，那我们老师哈，别的没有了，就是非常有耐心，啊，因为我们一辈子都在陪伴人家，有没有？哈，哎，我们自己在当学生的时候也曾经用功了蛮久的啦，哈，然后当老师更用功啊。我当老师啊，当然要比在学生时代更用功，因为各种学生都有，他会问你各种问题，然后你要去找解答。嗯，好，然后你要上台要讲给人家听的时候，有没有？哎，你准备那功夫要很大的，好，哎，那所以呢，嗯，慢慢我会给你们来讲的机会哦。好，那我们现在好，这个未来的话先不多说呀，哈，哎，那其实因为我本来就是国际英语演讲会拿到最高奖，我整个 training 用了10年去受训的，这个整个我这个其实都放在里面在。运作了，对，好，那慢慢，其实就是可以哈，我再推荐你们去 club 去学，好，你只要哎，我觉得差不多成熟了，你就可以去，好，但是那个跟佛法的世界里面也有很多佛教徒啦，也有很多对佛法很有兴趣，好，我最近才遇到我以前 Toastmasters 的朋友啊，他也来这里学佛法哈，所以 Toastmasters 的环境他就是各种人都有。好，那其实它也是一个很好的成长环境哈。那我们来到这里，它就是比较 focus 在佛法了哈。哎，那佛法当然也没有那么严肃啊，我很怕这样学到太严肃，这个反而把自己绑死了。佛陀是要给你自由，你怎么变成这么不自由呢？哈，有没有？啊，所以呢，我们就是，哎，要能够，哎，在健康快乐的状态下哈，让我们越来越接近佛陀觉醒啊圆满的状态啊，有没有？啊，好，那么我们现在来看呢 ，If the definition of religion
Definition 就是定义啊。宗教的定义 is the unquestionable belief. Unquestionable. 要是我不会用这个字。Unquestionable 是不是毋庸置疑的意思？好，我会用美国人比较喜欢的字叫 absolute， 绝对的。好，你不用怀疑的意思嘛。好 ，absolute。OK， 来 ，absolute， yeah， absolute， 对，好 ，absolute， 对，美国人会比较用 absolute， 宗教的定义啊，就是一种绝对的信心，还有什么礼赞，对，绝对毋庸置疑的信心跟礼赞。In a supreme entity， 对一个什么最高的一个存在体 ，entity 就是它是一个实在存在的东西，啊，一个存在体。我们对一个最高的存在体，对它毫无怀疑的信任跟崇敬。With the obligation to carry out， 然后呢，你有这样的义务，这个什么样的义务呢？要 carry out rites and rituals， 要什么实践？要去执行了。Carry out 就是执行，要去执行他的一些宗教仪式啊。啊，说你必须是这样一心崇拜啊，你心中的那个最高的这个指导者啊，然后呢，然后你要有这样的一个义务啊，要去实践啊，要去把这个仪轨啊，啊，要把它要去把它实践出来啊 ，carry out 做出来啊 ，rites and rituals， then Buddhism is definitely。Not a religion. 如果我们用这样来定义宗教的话，宗教它必须有一个教主，然后大家必须要有一个一定的仪轨，一定要按照那个仪轨啊，然后呢要去毫不怀疑啊，对这个教主毫不怀疑啊，去崇拜他。如果宗教的定义是这样的话，那么 then 就是那么佛教 is definitely not a religion.那么佛教它绝对不是一个宗教 ，OK， 因为佛陀他没有叫你要信他，好，我们多念佛陀的经啊，对，啊，佛陀叫你要，请你怀疑，请你用你的理智，啊，哎，不是叫我们迷信哦，你完全都不怀疑就去相信，好，人家叫你怎么做你就怎么做，那是迷信啊，对，好 ，OK，and so， It is beyond all conventional definitions of religion. 这个佛教啊，它其实是一切宗教的传统定义之上。Beyond 就在它之上。For Buddhism encourages intelligent doubting. 为什么它是 beyond？ 为什么说它是之上呢？因为 Buddhism 宗教它鼓励啊 intelligent doubting， 你要很聪明的去怀疑啊，你要用你的理智啊，好，你要用你有思想啊，有没有？好，请你用你清楚的脑袋瓜子去想，and believes in the potential supremacy， 而且你要相信什么？你有这样的潜力。什么潜力呢？你个人也可以达到那个圆满的究竟状态啊！你要相信啊，相信自己啦，相信你自己的脑筋，然后相信你自己的潜力。
这才是佛法，真正的这才是正法哦。嗯，对，不是叫你相信一个很厉害的人哦。嗯，好，佛法就是哈，我们六祖坛经在讲的也是啊，你要自己见性，你才是自己的老师啊。对，嗯，好，嗯，那 rites and rituals are seen as ceremonies， 啊，也就是你那些宗教仪式啊，那只是一个什么仪式 ？Help guide and inspire us， 它只是在引领我们进到正确的佛陀的思想而已。然后 inspire us 就是鼓励我们。他只是在引导我们，鼓励我们而已，啊。那 they are important in that sense. In that sense 就是 in that respect， 在这一个方面，从这个角度来看，宗教仪式是重要的。从这个意思来看 ，sense 就是 meaning 的意思了，哈。那也就是说，宗教的这些仪式啊，啊、哦，比如说早晚课啊，哦、这些仪式哈、哦，他们很重要，啊、哦，只是从哪个观点来看呢？就是这些仪式能够引导我们，可以鼓舞我们向对的方向去发展，啊、哦。But they do not give us， 这个 they 指的。也是 rites and rituals， 好，也就是这些仪式呢，不会给我们智慧，也不会给我们真正的幸福或真正的快乐。真正的快乐是在我们自己的智慧开启了之后才有的。好，那还好，我们在座，我们人生经验都是很丰富的了。所以我们其实学佛的资粮是很够的，你如果都没有人生经验的话，我们很难去谈，对，啊，因为学佛一开始我们说，嗯，它是从浅入深嘛，啊，浅的部分就是我们的生命经验，从这里出发，啊，我们在生命里面我们体会到了什么，啊，就从这里慢慢进到佛陀的智慧。好，那么我们现在说了、啊、Give us wisdom and true happiness. Buddhism is thus called a religion.、啊、所以我们这里可以讲说，哎呀，佛法呀，佛教啊，啊，它所以说 thus 就是 therefore 的意思。Therefore, thus, 所以说，佛教被叫做宗教 only out of convention. 好，我们说佛教，你把它当作宗教。把它叫做宗教，其实只是习惯上而已 ，out of convention， 就是向来人家这样说。它其实它不是一个宗教，它只是一个教育，对。嗯、好，那这个这个宗这个教育哈。这个教育其实，哎，因为我们在自己的生命的历程当中，当然也碰到蛮多问题了哈。那你有没有发现，这些问题要是没有把你给绑住了、困住了，那其实你本来就是一个很自由自在、很快乐的人呢、啊，是不是？你如果都没有被绑住，那你就很快乐、很自在。好，那佛陀讲的就是这个，那你已经做到了，就是这个东西。啊，不要被困住，不要被绑住。那为什么佛陀哎需要在出世来告诉我们这些东西？啊，因为我们太常被绑住了啦，有没有？
好、啊、那所以才需要佛陀来提醒我们嘛。好，好，那么好，这一段可以吗？这段可以哈。好，嗯，好 ，OK， 嗯 ，So what is the definition of religion？Entity. Hmm. And? Carry out rites and rituals. Yes. Okay. So, so basing on this definition, is Buddhism a religion? No. Okay. So Buddhism...Not at all. It's not at all a religion. Because you don't have to unquestionably believe and worship a supreme entity, right? And there is no obligation that you have to carry out rites and rituals. So, actually, Buddhism is not a religion according to these definitions, right? 用这样的定义来看，好，那佛教它就不是一个宗教嘛，好 ，OK， so， so why is Buddhism beyond all conventional definitions of religion？ 嗯哼 ，potential supremacy of the individual，OK，、okay. Okay, and so why do we need rites and rituals? And inspire us, right? Because the rites and rituals can guide and inspire us. Okay, can rites and rituals give us wisdom and true happiness?So, then why Buddhism is called a religion? It's only out of convention. Okay, 好，好，我们刚刚这样子对答就可以知道哈，是 you are following 哈，是都懂了哈。那其实这个是什么？我自己在看的时候是很感动哎，但今天somehow怎么这么严肃？Hey, 因为怎么样？我因为看的经典哈、哦，有点深啊。它这个是 introduction， 是很让你看到一个愿景。OK， 好，就是说，就是说我们要开始一个旅程。那这个旅程是不是，比如说我们参加一个 tour 好了？那这个那是不是旅行社会寄给我们一个说啊，我们第一天要去哪里呀、啊？第二天要去哪里？这好像就是这个东西。好，我们还没有正式到那个，这个第一天的行程里面，但他在告诉你，你将看到什么东西，啊、哦，也就是我们会知道，佛陀本身就是最好的一个典范嘛，啊、哦，那佛陀是一个好典范，我们自己可以跟他一样好，有没有？然后他其实是个宗教，他其实不是一个宗教，他其实是一种教育，你不必盲信。你可以质疑他、哦、那以我从小的学习习惯、哦、你看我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自己想法的老师管不住的学生，我会被佛陀管住了、嗯、我学佛之后才开始做笔记，我以前不做笔记，老师讲什么我就烦什么，我是那种学生 basically 是一个比较属于不是那么乖的学生，对，好，那这个就是看了外文嘛，就是我们学了外文，知道欧美的教育原来就比较是这一种嘛，好，那我们就看了佛陀的教育也非常是这一种，对，那他来到了我们中国哈，因为中国他会加上传统的文化教育，这个部分就会比较 follow， 就比较强调什么？Obedience,
顺从，对，好，那你现在看南传佛教，他不是这样说的，好啊，那我们真正来到你，我们慢慢我们进到真正的那个大乘呢、啊，好，我们修的就是我们的 mind。How do you cultivate your mind？ 你的心性要怎么样去开发它？好，佛教佛其实在讲的是这个，它就是一个觉知的状态嘛。它是一个 state of mind， 好。佛陀在讲的就是 the mind，the state of your mind。如果你的心里面是充满了 greed、aversion、delusion， 如果你的心 ，if the state of your mind。If your mind is full of, 这是什么？贪嗔痴。好 ，OK， 来 ，greed， aversion， delusion。好，如果 if our mind is full of greed, aversion, and delusion， then。We are in the hell. OK， 好。如果我们心里面都是这些东西，那就叫做我们在地狱里面。对。都存在呀、啊，但是你如果让它发挥很强大的作用，好，那么你就是比较痛苦的那种人了、啊。佛陀在讲的就是这个、啊，我们怎么样把我们的心，我们了解我们心怎么运作。然后我们可以去修正它 ，we can modify it, we can change it, we can change our state of mind。佛陀在讲的是这个。这个什么时候会存在我们的内心里？一直都 potentially 都在。当我们现在我们遇到环境有没有？好，我们说我们的六根呢、啊？我们这个人在遇到环境的时候。我们很自然就有想要的不想要的嘛，有顺我们意的不顺我们意的嘛，对，那这个顺我们意的、啊、哎，我们很想要啊啊，但是问题是一定要得到吗？是，那时候就会产生各种遗憾啊，或者是什么悔恨啊，或者什么那些情绪出来，会让我们不愉快，就是这个东西啊，甚至就是还会到什么忧郁啊，有没有？那这些情绪我们要怎么样去转化它？我们要 How do we stay positive？ 这个很重要，他也是很努力在做这个，我就觉得很，哎，就是说他是我们的 role model， 真的、啊、真的、啊，因为他非常努力，想要 stay positive， stay positive。真正要努力做的，对，啊，那 stay positive 有一个很基本的东西叫做 have a free conscience， 良心平安，这个很重要。好，你如果良心不平安，好。你整个心不是很 stable 的状态，你就比较难 stay positive， OK， 好。Free conscience， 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好，我们所谓的这个，我们为什么要持戒啦？有没有？好，对，那其实就是要保持一个很 positive 的状态，嗯。
好，那你看，我们今天是真正扎扎实实在上英文课啊、哦。对啊，我很久都没有这种感觉，就是因为以前就是真的每天我教30年呢，很快就回来哈、哦。呀、没有，但是哈、哦，我跟你讲，教到15年以后哈、哦，啊，就有点像在背书了啦。我讲一开头当然就是战战兢兢，有没有？而且很兴奋，有没有？那、到最后就是哦，我已经心里都在睡觉了，嘴巴还是这样，还可以演得很好这样。其实我心里已经睡着了，就说有那样的过程了，因为我们一直做同样一件事，对，哎啊，那所以我们过程哈、啊，所以我过程也玩了很多 variety， OK， 我为什么去 Toastmaster 就是这样，你一直这么教文法，哦，那是很，然后我也去大学兼课就是这样，我还去企业，这个现在讲没关系啊，反正过了，人家抓不到我，以前不行啊。我是中学老师，是，没有，现在才不行，以前大学是可以，现在不行。他是这样，一开始我们去大学兼课，就最多能够6堂。后来呢，你要去兼课可以，要请假。那你请那么多假，你是不是考绩变1等？那你划得来吗？所以就自然不去，对，好，哎。然后，那因为教相同的哈，可见我学佛之后，我今天再回去教中学，我就会有不一样的教法。我以前只是想我在教英文而已嘛，好，那而且我是比较喜欢那个洋人的那种独立自主的那种，我教学生一定教他独立，就像现在佛陀他也是教我们要独立 ，Be your own islands。Be your own refuge， 有没有？为什么一字就是这样？我为什么看了佛陀这么欢喜？跟我的教法一致。好，我虽然教中学，我也是朝这个方向，哎，就是教他们能够独立，哎，但是这个教法，往往全班的平均比较不好看，但是出色的会是全校最出色，独立嘛。所以当他很出色，都是全校第一名。那全班的平均都不好看，对，对，好啊，那今天我就会觉得 ，I have a free conscience， I have given them the right thing。所以我的学生要到大学去，就他进了大学就很容易适应，他在高中他的老师就这样教，他就很独立，哎，那OK。啊，那所以呢，我们好，这个就好来到这里了嘛。我们知道 ，we can be as perfect as the Buddha himself， 对不对？而且 ，Buddhism is not a religion， it's education， right？ 好，那这个我们就比较有正确的观念呐、啊。好，否则你就觉得哦，哇，好像不能乱动，不能非礼勿视啊，非一种哈，哎。那我恐怕不是那种人啊，哎，但是我非常的 believe in the Buddha， 好，因为他给我更大的快乐啊，我这个人本来就很喜欢自由啊，那你学佛之后有更大的自由 ，why？ 如果你还叫非礼勿视什么哈，但你会发现非礼勿视才是自由了，你就是本分没守好才惹麻烦嘛，你本分守好就自由自在了。那他因为他我们曹师兄啊，他本分守很好，问题是他修菩萨道，所以啊，你委托我做什么事，我 take it 啊 as part of my job 啊，5个人都把他的工作都给他做，他压得很痛苦，但是我想我一定要忍住啊，所以他一个人做5个人的工作，有没有？他那是菩萨行啊，那我们只要 be reasonable 就好了，哎，然后也让别人都守本分，要我的方法，我不会去 share 别人的东西，我会让他也守本分，我守我的本分，你守你的本分，好，我就这样是不是比较好一点？所以才说慈悲跟 wisdom and compassion 啊 are inseparable， wisdom 跟 compassion 不能把它分开的。Inseparable，
不能分开的。是的，所以当我们有那个慈悲，我们还有那个智慧，好，这样才会把事情处理比较圆满。否则我们心里还是有一大堆怨言吧，我为什么会生来是这样个性呢？好，还被人家嫌弃，有没有？我是个好人还被嫌弃，有没有？那是因为我们的悲大于智吧。佛陀讲的是悲智双运，这个我觉得我们 Anita 是应该是做得还不错。像她老公的问题，她也没扛在自己身上，只觉得啊，这个人就是啊，把自己想得太高太大了，有没有？哎，她也，哎，好好好，你来来来，哎，来来来，哎，这个要让，哎，我回去回家之后有忏悔，来来。哎、欸，他有一天看到这卷袋子哦，对 对，因为我想我他有曾经想要跟我一起来学，但是因为我们一起都是女生嘛，我就没有让他来。哎，你告诉他还有三个男生，我知道。但是因为我后来觉得我不经意讲了他的缺点，但我没有在他面前讲啊。然后后来我就觉得，然后后来又被老师多次引以为例，我就每次讲，我心里就会痛一下。好，以后OK。对，而且这样我一直觉得，哎，我好像有听过那个法师讲，不知道哪位法师他说。但凡一些话你在这个人面前不好讲的，你就不要在他背后讲。所以我也犯了我的口戒，对，所以我回去之后有一直忏悔，然后我也把那个佛号回向给我先生，希望不要影响我跟他之间的恶缘又继续加深。不要说恶缘啦，就是说，哎，嘿，就是说，希望他的心能够更开，心开意解啦。所以我也麻烦老师，以后不要再提醒。好，谢谢你提醒。对，而且哈，而且，哎，而且我们还有录影带为证的，完蛋了，我也，好，对不起，对不起，对，是是是是是，哎呀，没有没有，是我错了，真的，哎，没有，我，因为我常常喜欢。我还是最后还是要学，还是要以自己为例就好了啦。好，我们这种在粪坑里面嘛，以前就有学员跟我讲，老师你不要说你自己在粪坑里面嘛，你不要说你在八粪嘛，好，你可以不要这样说自己嘛，但是只能说自己，哎，真的不能说任何其他人，哎，好，所以以后我还是会以八粪的状态告诉大家，好。哎，好，那么，好，我们这样子有没有？这本书其实写得非常好，有没有？他就告诉我们，哎，我们可以期待到什么东西？我如果要学佛，你可以期待什么？好，就像一个 tour guide， 好，他把那个行程表寄给你，啊，你就看一下。哦，第一天我们是来到了东京，哈，第二天到大阪，有没有？然后有什么景点，有没有？好，啊，这里就是在讲这个。好，你看，我们可以变成 perfect 呢，对不对 ？And it's education. I can cultivate my mind, right? Yeah, I can become more liberal, right? Open-minded, and not to do harmful things to others. 不要去伤害到人家 ，right? 好，这不容易耶。我这个在粪坑里面的人啊，我常常就看哦，我这个臭气又出来了，哦，真的会耶，哦，那所以要就是处处要提醒自己啦，哦，那还好就是有同参道友啊，哦，慢慢你们现在慢慢要把你引到道上来啊，要当道上的朋友啊，讲义气的道上的朋友，哦，菩提道上的朋友，哦，哎，好，那这样子，哦，这个世界一定会更好。这个世界更好是每个人个人变好了，没有一个社会突然就会变好的，你每个个人要让它变好的。所以为什么我为什么不在家里睡觉，我干嘛不去逛街，我干嘛不去看电影，我在这里干嘛？这是一种，哎，这也是一种享受。那你在享受呢？我也我让我回忆到我年轻的时候了。特别年轻，对不对？就是我回到年轻时候的样子。哎，对，那对呀，我们那时候因为都接触大学生或高中生嘛，
哎呀，那是青春鼎盛的时候啊，嘿，对，那尤其大一大二那学生真的好好看哦。嗯，到大四就开始有压力了哈。大一大二学生啊，真的好看得不得了，哎 ，carefree，OK，、okay? 哎，好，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哦 ，universality。好，我们现在先念 universality。universality。嗯，这是普遍性的意思。所以佛教它是普遍性的，它没有任何 bias。哦，你这个人 under 三岁不能学，你这个人 over 80不能学 ，no， 没有这些限制，你任没有条件的，任何人都可以学 ，OK， 啊，就是 universality。哦，你是白人哦，不准你学，不会这样。啊，你是黑人 ，no， 哦，不会这样。好，好 ，as the Buddha's concern， 来，我们一起念 ，as the Buddha's concern， is true happiness。Of all beings, his teachings can be practiced in society or seclusion by all of every race and belief. It is totally unbiased and truly universal. Okay, 好。好好 ，as 是 because 的意思。as 在这里是 because 的意思，因为佛陀他关心的是 the Buddha's concern。佛陀他关心的是什么呢 ？True happiness of all beings， 众生是不是真快乐？His teachings can be practiced in society. 啊，因为他关心的是众生是否真的快乐，所以他所教导的东西呀 ，can be practiced， 可以，哦，就是说你可以在什么地方去修呢 ？In society， 就大家像现在共修，你可以共修，也可以独自修 ，in seclusion。你可以把自己这样关到山洞里面，到雪山里面去修也可以。那你也可以像这样哦，有共修的伙伴，有没有啊？一起这么很开心，有没有？哎，有那种哈、啊，哎哎，年轻人讲的什么共谋感是吧？就是那种哈、哦，那种大家一起这样，哎啊，能够这样相互呼应的感觉。In society, or seclusion. 哎。所以呢，他的教理啊，是所有的种族、所有宗教信仰的人都可以来修行的。It is totally unbiased and truly universal. 它是完全的什么？没有偏见，而且呢是普遍性的，真正是普遍性的，啊 ，unbiased， 嗯。那现在哈，哎，当然哈，我们这个会英文的话哈，它有一个好处啦，就是说你将来要看什么新闻呢、啊？我们现在是不是，尤其新闻界的，我们很少说哦，在台湾哦就派个驻外的记者，好像现在很少哎、欸，他都直接就从国外他们的那些报道去直接翻译成中文呢、啊。哦、他是没有驻外的记者，以前都有、哦、对、啊、那如果说我们现在、会读英文对不对，然后我们自己直接就上网、啊、去 CNN 看一看、啊、有没有，然后直接 connect to the world、哦、这就是我们 John 他在做的事、哦、他是直接 connect to the world、哦嗯哦、对不对，然后呵呵、哎、你看他的英文很好、哦、你看我完全不给他表现的机会 What?好，对对，哎呀 ，OK 呀、yeah, ，只能讲我自己想到了，哎，只能讲我是在粪坑，现在有爬出一半的头出来，对，只能讲这个哈。来，我们现在 universality 有没有？就是一个普遍性，好，嗯，好。
好，那接下来你看，我们今天进度有完成呢。来 ，purification of the mind。好，我们现在啊接触哈，就是说佛法其实在讲的是这个。好，那如果你心里有一些结啊，你慢慢可以用佛法去把它解开。哎，我是心有千千结那种哎，我现在只是解了十个结而已，我还有990个结，但是 it doesn't matter， 我越来越开心了。好 ，we are on the right track， 这比较重要。我们在一个对的路上比较重要。好，那我们还有一大堆问题在，有没有？好，但是我们有 hope， 好，因为我们有把它解开的工具。We have tools, we have ways, right? To make ourselves happier. 好，好，好，我们叫 purification of the mind， 我们可以净化我们的心灵。好。那我现在说 ，Buddhism is the only religion. Now repeat after me. Buddhism is the only religion that encourages not just the ceasing of all evil and the doing of all good. It also teaches the purification of one's mind.Which is the root of all good and evil, the cause of both suffering and true happiness. Hmm, 英文比较麻烦的哈，就是它的修饰语到底修饰哪个名词哈，或者哪个部分，说谁修饰了谁，有些时候会兜不起来，这时候你句子就乱掉，哈。那会把这个叫乱码了，你乱码是不是什么都看不清楚？但如果是马赛克，那只有那个字，对不对？这就比较好解决了。你是马赛克，对，像他这样，马上拿出手机，点一下，马赛克就解开了，有没有？但是乱码就会是个问题。好，那我的葵花宝典呢、啊？你接收了之后，乱码的机会就变少了。好，虽然学生都是充满了脚印呢、啊，或者是垃圾堆才找得到哈、啊。但是其实我知道这个葵花宝典就有这么大的作用，哈、啊，哎，啊，那我们上到50页的时候，没有，我要看看状况了，就看大家差不多成熟了，就会给你这个葵花宝典，好不好？现在就是 just follow， 哈、啊，就先把发音弄准了，啊，你先准。然后再来呢，就慢慢流畅。好，那我们一个 role model 在这里，这个一定要讲。好，不要说又拿我这个粪坑里填这个人，这不能做这个例子。所以 John 就是我们的 role model。好，哎，他是有下过功夫，他下功夫的方式也是一样这样。你先把音一个字一个字念准了，再来就是要念流畅了，准确加流畅，这样就好了。然后记任何的单字，请你用你的嘴巴记，不要用默念的，你就做这两样事就好了，好不好？好，哎，你别小看这个东西啊、哦！佛陀在教我们哈、哦，怎么样解开我们心里的结，就这样告诉你，就这样就好了。只怕你不去做啊！我现在告诉你这样，对不对？啊，只怕你不做、啊，你一做的马上就把我给比下去。对，真的，好，刚刚已经告诉你舌头怎么摆，对不对？你那样摆，它就是那个音出来啊。你的嘴型做对了，你舌头位置对了，你出气的方式对了，它那个音就是那个音啊。OK， 这就是所谓的因跟果，有没有？你要专心的部分就是因就好了，好，果你根本连期待都不要期待，好，你带着我不想学会的心来，这样好不好？但是你因做对了，它果就会出现，哈，哎，你即便不想学会，它就莫名其妙就会了，你也拿它没办法，好不好？嗯，哎，我适不适合当 sales 呢？啊，不大适合。我在 Toastmasters 的时候哈，
那些企业家都说，你干嘛去当老师啊？你当老师太可惜了。好了，但是就但是我觉得知我者莫若 Joanne， 他真懂我。对，我真的去企业界哈，早就没半年就 out 了。对，因为太直，好，就是说嘿，可能对。但我学佛之后比较没有那么心直口快，我现在会知道哪些话会伤人，我以前不知道。对，好。啊，我现在比较看到我讲了哪些话哈，比如刚，我忏悔哦，哎，My fault。对，要推荐他说，哎，你可以看我的录影带，下一次再开始看。对，没有没有，这一集就可以看，因为他会看到一个在两个在忏悔的人跟他道歉。好，其实我一开始在紧张什么？哎，竟然有人在这边传我们上课这个，对啊，传到我这里，我吓了一跳，哦，我说完蛋了，那所以我今天一开始有没有发现我很紧张？有没有？会紧张啊，因为我们只是一个课哈，啊，我们是也当然很 welcome all of you 哈，as many people 啊，as possible， OK， all of you are welcome to learn English and Buddhism with us。啊，对啊，但是一开始会，我刚看到，哎，传到我这里，我有点紧张，所以我今天有点不知所措哈，I apologize， OK， 好，希望没有影响到大家的学习，这样，好，那么我们现在就哈来看 purification of the mind 哦，哈，就是我们心哈要怎么样净化我们的心 ，purification， 啊 ，purification， 你就把音节，啊，母音是哪几个字母呢？你就把那几个字母挑出来，它旁边都是子音。只有这几个是母音，会发母音的字母就这几个而已。对，你如果有看到 A E I O U 哈，就表示有母音要出现了。那它旁边都是子音，那一定子音包母音成为一个音节，所以你就从那里把它断开，然后去大致上有七成，哈，就是它怎么写就会怎么念，七成，就是只有英文是这么辛苦的。你只要学德文啊、法文啊、意大利文啊、西班牙文，它怎么写怎么念。所以发音方面不是他的问题，他们的问题在名词啊、形容词啊、副词都有阴阳性，那英文没有，所以各个语言都有他难学的地方，对，那英文就是他发音比较难一点点，但也不会太难，有没有？好，因为他有七成，怎么写怎么念，对，好，你只要 A E I O U， 好，你把它挑出来。好，对，好 ，OK， 好，我们现在看哦，你看，好，你看 ，Buddhism， 哎，我们，哎，是我们刚刚全部都念了吗？对，那好，那我们赶快就把它解释一下 ，Buddhism， 佛教。Is the only religion. 我们现在只是习惯性把它称呼为宗教了。其实我们都知道，心里都知道，它是一种教育。如何真正快乐的教育？啊，就是要教我们如何真正幸福啊！它不只是快乐而已。幸福的教育。啊，常乐我净的教育。好。那我们现在说 ，Buddhism is the only religion， 啊，它是唯一的一个宗教，啊，唯一的一种宗教，哈 ，that encourages us， 它会鼓励我们 ，not just， 不仅仅哦 ，the ceasing of all evil，
断除所有的恶。Ceasing 就是 stop 的意思。Stopping。止息。那也就是断除嘛。好。他不仅仅教我们要断除所有的恶而已。And the doing of all good。然后要好，我们说断除众恶，然后什么要怎么样，要去行善。行善。他不只教我们要行善啊，要断恶啊，不是教我们这样而已。It also teaches, 我们佛教也教我们什么呢？ The purification of one's mind, 把我们的心给净化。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净其意，是诸佛教。我们学的再怎么深，像我最近啊，我那个楞严经看至少20遍了，越看那味道越有，很有味道了，但你们现在先不要看呢，你会说啊，我不要学，因为他那个语法，他的翻译的关系，那个语法实在难之又难，对，所以我看到20遍，才慢慢把那个意思给这样味道给它释放出来，你知道吗？你只要有一点点的智慧，你的心结就结很多了。好，他其实是一个非常聪明、很有灵性的，但是somehow你被绑很多东西绑住。好，我接触你，我感觉到你有很多东西把你绑住。没有，有，没有。不用紧张啦，我们慢慢就道上的朋友嘛，我挺你。OK， 好，来，好。那我们现在说，他不只是断恶修善而已，还要自净其意啊。他其实自净其意才是重点，断恶修善叫做基础呢。好，你杀盗淫妄都来，好啊，你说你的心会很安静，会很平静，叫不可能，好不好？好。因为这个人也得罪，那个人也得罪，你会很安静？不可能，因为这个人也想报仇，那个也想报仇，你去哪儿人家都障碍你。你对人家都很好，像我们曹师兄去哪儿，你看他都做人家10倍的事啊，人家，但是你要有智慧了，否则人家未必看到你，因为看到你就想欺负你，这个时候对他很不好。譬如说呢，对了，我只能说我自己，我说错了 ，I apologize。对，好，我们现在，反正 ，in the end， 我们既然慢慢你会成为，我们会成为道上的朋友，那个时候你就知道，全世界的人都没错，错在自己 ，OK， 就是你怎么想。如果你觉得你被害了，这也是你想的，你可以谢他，谢谢你，让我有机会学到这件事，然后让我有机会学到说，你砍了我一刀，我仍然回报你10万块，这样好不好？不要讲一颗糖而已，你做得到吗？人家砍你一刀，你送他10万块，别小看这个哦，大菩萨，所以我不敢先告诉你这个道上，成为道上的朋友，我就可以告诉你大菩萨们怎么做事。对，他是不怕你误解的，你怎么误解他还是很爱你，可以吗？但是现在先不要谈这个，现在你谈的，哎呀，谁敢学呀，对不对？这个人对我那么坏，我还对他好，不可能。那以后慢慢看，你会觉得啊，这天经地义的事啊，好，那我们现在说，你看 ，It also teaches the purification of one's mind, which is the root of all good and evil. 好，那这个呢 ，which is the root of all good and evil， 这一个是一个形容词子句，它修饰的对象是 mind。你若找错对象，你就不晓得他在讲什么。他在讲我们的心，对不对？自净其意，自己的心是 the root of all good and evil。
是所有善恶的根源。我们的心就是有善有恶。那善恶是什么呢？接下来 the cause of both suffering and true happiness， 你可以有两个解释。可以说我们的心是苦乐的因，造成苦乐的因。你也可以说善恶是造成苦乐的因，两种解释都说得通，因为它两个都是修饰语了，那你就看你把它好编排到它修饰哪个字嘛，但都说得通。True happiness， 因为它是一个 absolute 的东西嘛，就是它用专有名词啊，它就是一个名相哈，就是true happiness 哈，它就是把它当做一个专有的名词嘛，专有名词就所有前面第一个字母都要大写，那就是专有名词的意思。对，你如果没有大写，那是代表一般的 happiness。对，他这里把它当专有名词。那我们现在来看哦，对不对？所以我们知道我们如果真的想成为道上的朋友，就这个东西啊，断恶修善啊，自尽其意嘛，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啊，有没有？那这里在强调的就是什么？自尽其意 ，purification of the mind。好，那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啊，就是任何一般世俗也在讲，自尽其意是佛陀最强调。那我们智慧就是从自尽其意才能够得到的结果。你只要把你的心变纯净了，你的智慧自然开启。心不要太复杂，当你变得很复杂，我以前我们学文学学历史的心一定比较复杂。好，如果这么简单，为什么那个佛学的书要那么多呢？因为佛陀要对不同的人讲啊。你看我现在道理是一个，但是说法要说的那个人听了欢喜才行啊。他听了就不欢喜，他一定反驳你啊！你想说那么多的那个书，你就不想去学佛学了？没有没有，你学不完的，没有，就是相应，就才说相应，因为佛陀是对着各种不同根器的人在说法。那比如说对着我们这种他跟我比较像啊，就说一定要挑战权威的这种你的说法就是说，请你做自己的老师。他对着那种很服顺的，有没有？好像曹师兄，你说听我的，他反而会更听哦。但是我习惯性都说，请你做自己的老师哈、我是习惯性比较这样。但是你要不同的根器，他会针对不同根器的人说不一样的说法，但是他只是在引导你，引导你真正我们说标月之子。任何一个说法都只是标月之指，它不是那个月亮。像老师你说那楞严经呢，你为什么会觉得每次念感觉都会不一样？啊，我们的程度，经就是这样，它有无量义。你读读的经很奇妙，论只有一个义，论主只根据它一个论点去论述，这是论。经有无量义。谁去看都有他自己的解释，都觉得他看懂了。是，然后他如，你才说经像一面镜子啊。我们在读经，其实读到了自己心里的想法而已，那不是佛陀的想法。它里面就是无量义，各种不同的人去看它，就照出自己的样子。你对这个经的理解，就是你自己的想法。
精的功用在这里，印心的精，我们在读就是印心，所以你每次你的境界不一样，印出来是不一样。你可能反对他呀，佛陀告诉你不要杀盗，你就说、哎、我邻居又杀又盗，哈，吃香喝辣呀，不信你说，你可能是这样反应，对，那就代表你的想法，对。但是我们以我们这种人生经历，就可以知道啊，你杀盗淫妄，你等着被抓吧，我们马上会知道这样，对不对？好，那佛陀给我们的就是更细微的因果的法则，我们知道违法会被抓嘛，这个我们都知道嘛，有吗？啊，那因果它就是我们看不到的东西，我们没有那个智慧看到的那个因跟果嘛，有没有？那你现在，比如说你现在，啊，我们 Jessica 现在就是啊，把每一个音都念正确了，有没有？你也不想学会呀，好啊，我只是把每个音都念正确了，不行吗？好，再来，我就是把整个句都念熟了，不行吗？我又没有说我要会，对不对？啊，但是你都念到那么滚瓜烂熟了。你不会，那谁教会啊？你懂意思吗？那因果的法则并不是有人告诉你因果才存在，没有佛陀那个法则还是在啊。所以我们学东西就是要有方法嘛，对。那任何东西都这样。那当我们的心有做了一些会妨碍别人的，被你妨碍的人，他对你，他想要讨回个公道，就这个东西会障碍你。就这么，这世界啊，这就是宇宙的法则。所以我们不小心去踩死一只蚂蚁，有没有？有没有？哎，真正讲细微的因果，它都有因果在的。好，哎，但是还好，我们如果慢慢进入佛法，你在道上，不会那么在意了。要不然我们什么都不敢做了嘛，就会变成那种哎，怎么越学越变成，哈，越是绑越紧了、哦，那你去看楞伽，那更是稍微给你一点点东西好了，那他就说一切都你自己想的，根本没这一回事啊 ，OK， 啊，这是以后的事了，哎，好、啊，你自己胡思乱想的，谁说他是真的？有吗？啊，你把它当真，它就真了。啊，你马上放下，没这回事。好，哎，啊，那就是说，我们在因上下功夫，做对的事了。什么是对的事？不要太自私，就是对的事了。啊、哦，比如说我们现在，哎、啊，你就想啊，我要好好把它学好，对不对？然后来的时候也开开心心的嘛。哎，然后给老师一点笑脸，要鼓励他嘛，对不对？好，嘿，就这也是好事啊，好事就是这样，对呀、啊，这就是好事。哈哈哈哈，没有啦，今天看，有大家都。我这么厉害，我感冒这一个礼拜就完全复原了。没有，他本来身体就很好啊。对呀、啊，嘿，啊，那我们现在就是说哈，哎。哎呀，你看我们现在只剩下五分钟了耶，每个人讲一句，你今天学到了什么？你最喜欢的一句，来，我们用这个 microphone， 好，我们，嘿，来，我们从对，从 John 开始讲，I think I have some thoughts to share with all of you, you know.The word, the first paragraph, you can become perfect, sometimes scares us, you know, because I'm so imperfect. I want me to be perfect. It's really, it's a, feel so serious, you know, such a big burden to me. Yeah. But it seems to me, we don't have to be sort of feel that way. We can, it simply want us to be a bit happier than before, you know.If we feel that way, it seems to me that we can learn the Buddhism a bit more happily, you know. That's my thought. Thank you. Okay, yeah. Just relax, right? Yeah, that's right. That's your point. 那个 I saw 那个
reading Buddhism can purify your mind. Let your daily life more better. What? Okay, daily. Oh, just put into put can purify your mind. The Buddha's purify. Okay, yeah, that's right. That's right. Buddha is only religion to purification of my mind. How? 你讲一下中文。就是说佛法是我觉得啦它就是可以一个很好的方法来净化我的内心啊、okay okay learning Buddhism is a good way to purify my mind yes okay now say it again the Buddha learning Buddhism learning the Buddhism It's a good way. It's a good way to purification my mind. 哎，我们把它变成动词，对 ，purify mm-hmm. purify my mind. Yeah, okay, okay. 回去好好练习一下。好，就这样，好有压力。用中文啦，没关系，你用中文。没关系，先用中文讲了哈。我先用中文讲好。因为我觉得我以前接触了一些佛法，可是我觉得我一直很奇怪一句，为什么要那么多的仪轨？那些一直在念经诵经这些行为到底做了什么？因为我觉得并没有造成我今天会觉得我接触佛法有比较。得到了什么？ Oh. 可是我只是在行轨如仪嘛。行礼如仪。行礼如仪，我觉得那件事情本身对我没有什么意义。可是到底为什么大家要这么做？ Oh. 可是我觉得今天我看到了， 我知道为什么了。呀、yeah, ，他已经给你答案。对。可是这些我不想要怎么用英文说。没有，这个有点难，就是说他这个是因为长篇大论了，没关系，我觉得你的 idea 表达出来更重要。哎，他本来就是，他如果将来英文会的也很会说话，他口条很好，对，好，所以不用急啊，因为你这个要整个 translate 起来有蛮长的，对，是，那所以 doesn't matter， 你就用中文，对，给你时间，你有办法，对。其实我自己啦，我只能说我自己的经验啦，我都用读经啦。你读经，你开你自己的智慧了。读经才最能开智慧啊！守戒律就是说你读经再加上持戒了，那个是 practice 嘛。戒定慧是智慧是最后它会开启的东西嘛。戒跟定是你要去练习 in your daily life， 对吗？他刚刚 Eric 讲的在你生活当中就要去做的嘛。对，那所以说我们生活当中你就知道戒就是告诉你这些事你犯了会对你会带来麻烦的意思了，杀盗淫妄你去做就会麻烦，就这样，所以你一定要看到这些东西你要赶快要避开了，好，那你避开就你就不会有这些麻烦呢，那你心就比较容易去修定啊，定也是要修的，定不是说我持戒定就来了，不是哎。定你还是要先在蒲团上去坐一坐，你的心看能不能定下来。对啊，那开智慧就一定要大量的读经了，像我们这个研讨现在已经开始了，你已经渐渐在这个路上。对啊，就在这个路上你自己好，我要做的是开头最难啊，开头最难，
因为跟你讲一些东西，你可能就吓到了。哇，我要牺牲这么多，我干嘛？但是将来你会觉得，哎，这个天经地义啊，要这样做自己最开心啊。对，啊，所以现在很多东西，为什么你说佛陀，他对着不同的人，因为他的程度不一样，不可能讲相同的话。大多数人一定说，哎呀，你接触佛经啊，哈、哦，那你家里每个人都很平安哦，考试都考得很好，大家都来了。啊，但是你真正进去，你就知道 it's not， 不是这一回事嘛，对，哎，你会怎么样的经验都可以接受，对，然后都可以把它变成 turn it into something positive， 变成比较正向嘛，像 stay positive， 那是智慧耶，你要 stay positive all the time， 那才是真的 wisdom， it takes wisdom to stay positive all the time， 对。好，我们今天先到这里哈。那等一下，哎，好，我们先回向，哎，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